我到了。你到了哦。圣诞礼物。真的假的？你送我这个吗？对啊。现在打开吗？对啊，你现在可以开。好吧。这鹿角是，要马上带着是不是？超可爱的，对不对？超级可爱。超适合花圃。米奇。米奇。我知道你喜欢米奇。还有什么？我想要看这一个。可以啊。是什么东西？可是这么可爱，你确定不先拍下来吗？你说什么东西先拍？你确定不先把它拍下来，不然拆了就坏了。你说这一个啊？对啊，你不先用手机拍下来。手机拍下来，那你等我一下。你要跟他自拍还是？我跟他自拍。当然。你是说这一个礼物盒吗？对啊，我怕你拆下来就毁了。你就我自拍一下。这样包起来就没有。包起来就不会像原本一样这么漂亮。这鹿角太可爱了。很可爱耶。拆礼物了，好，好可爱！拆礼物，你会送什么？让你有一个期待的感觉咯。你还特地包，你很烦呢。你去买一个盒子，然后特地包起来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对啊。好烦哦！精心制作。我想要知道这个是什么。就是要等你猜。真的假的？对啊。只有你才有的哦，圣诞礼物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好了吗？一直都。我慢慢拆给你看。我一直都在。很紧张。慢慢猜，慢慢猜。好。你真的很贱。贱什么？大家哦，没有了。这完全中了，你真的好烦哦你！等一下，还有，这太贱了啦！这超可爱，超级可爱！哦，你真的很贱呢，太烦了，这不行。这完全中，你知道吗？好烦哦，很可爱耶。有没有喜欢？有，超喜欢的。好可爱哦！可是熊跟他不是朋友啊，他们怎么会在一起？没关系啦，没关系，他们现在当朋友了。还是熊代表的是你，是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可以哦。可以。谢谢。不会。超可爱耶！喜欢就好。超喜欢，我把它包回去。好。可以看论章。好了，那我们去玩了，好不好？好。可以吗？好。好。收起来。OK。
my hand from heaven sent. We meet tonight. I run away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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 Trying to find our place in this world.你来了，我等很久哎。你去哪里？我去厕所。你去厕所，那我自己在这边等对吗？啊，我的错。好吧，那我们走吧。You start